是电影，一幕一幕啊搬，行过路，遇到的风景，有时精彩，有时加惊会惊声。深夜故乡，一宿过一宿，人生悲欢岁月，好比半山过岭，有时爬行，有时轻松路行，一步一脚印，拢爱小心稳稳啊行。心着会快乐过，甘愿跟着人生行，不管拄着啥，感激的心声，拢是我一生中的风景。甲不过阿爸，这阵仔嘛发现，你敢若有咧改变啊？放假会定定来厝诶，嘛愿意听阮讲话，愿意甲阮回实咧。所以阿爸决定要信任你。阿爸。 好啦，你当时要思小，这摆哦，一定要好好读，知无？我知影，我会好好读册，考到医师执照给你看。你好，你是亚龙的妈妈哈？我是啦，请问你是？我是主席委员啦，我叫做丽珠。我是亚龙学校慈青社的义德妈妈，也是陪伴关怀因的志工啦。歹势啦，我亚龙今日无伫啦。啊，我知影，伊去花莲啦嘛，对无？我今仔日哦是专工来拜访你的。 昨哦，亚龙有来找我啦。伊讲哦，这是最后一届参加慈青的活动。伊真是足友好的呢。伊讲，你会烦恼伊参加组织这个佛教团体，佮会常常去花莲啦，所以为着要互你安心，伊只好退出慈青社。 话嘛毋是安尼讲啦，亚龙阁是一个学生囡仔，我希望伊当专心读册，交叉良会的代志，以后再去讲啦。我听讲，伊咧学校成绩足好呀，佮常常摕奖学金，所以你应该会放心才对啊。讲话是袂歹啦。我想哦。 你真是烦恼的是，伊参加组织学会了后，你恐惊伊会出家，对无？
龙哦，已经有甲我讲啊啦。其实哦，上林创办慈济，伊是希望会将佛法融入生活，互大家哦身体力行。唔敢若是求菩萨、拜菩萨，是希望大家哦拢会成为人间的菩萨，这才是重要的。啊，你唔着爱带拢去出家啊？无啦，哎呦，你哪安尼想啦？你看我敢有出家？嗯？我参加组织哦已经足久啊，我拢对咧上林世界去帮助有需要的人啊。不管是患病啊，还是散车的，还是遭受意外的家庭，这哦拢是阮关怀的对象啊。上林讲哦，互家己成为别人生命中的贵人，这才是人间的菩萨啊。原来就是安尼啊！我以为讲，其实亚龙嘛常常甲我讲吼，因做的好代志，我听嘛拢足感动的。啊，我最近新闻常常在报道，囡仔去参加庙的什么活动，啊，一去吼都剃头出家。啊，我亚龙搁细汉，我惊伊讲吼想不清楚。嗯，你的心情哦，我了解啦。我家己嘛有囡仔，我了解做妈妈的烦恼。啊，不过出家这种代志是需要真大的因缘，唔是讲你想要出家就会出家呀。其实哦，我家己的囡仔嘛甲亚龙差不多一年岁呢，伊嘛有参加慈经社哦。哦。上年哦，咧学校推动慈青，就是希望讲，会互学生囡仔搁较爱惜家己的性命，发挥才能。你想看觅咧？假使讲囡仔自细汉就应该有正确的人生方向，安尼咱的社会未来唔就是好人会愈来愈多啊？师姐，你讲我足有道理的。其实，阮厝的家境并唔是真好。平常时嘛，受到真侪人的帮助。我甲我的囡仔讲哦，爱记别人的恩情，将来是有机会、有能力，嘛爱去帮助别人。哎呦，亚龙哦，会参加慈青，帮助老人高龄，一定是受到你的影响，伊才会这样热心。师姐，你莫安尼讲啦，安尼我会歹势啦。杨哥，我真正感谢你，甲我讲这么遐侪代志。我真正了解亚龙参加慈青的心情。我差一点嘛就让亚龙退出慈青，我实在吼。即马哦，亚龙有正确的人生方向啊，咱应该欢喜才对啊。对啦，后届哦，组织若是有活动哦，咱会斗阵来啊。随着时间的脚步，大学毕业后，紧接着为了考取牙医执照目标而努力。虽然课业越来越繁重，我还是会挪出时间参与慈济工作。亚龙在完成研究所学业后，即投入幼教工作。除了慈济活动外，其他时间书信的往来成了我们之间的联系。爸，这样耶，酒就深的啦，我看要根管治疗啦。你等下医哦，互恁主任看一下，安尼较好啦。阿爸，无遐严重啦，你甲我药啊抹抹的，就去补补就好啊。哎呦，我着讲要根管治疗，你阁袂信？你家己是看到家己的喙齿哦。好啦。哪有人家己做齿科医生的，家喙齿拢顾无好，安爸啊，是免怎信任你啊？阿爸，你白头毛
你花遮济啊？哎呦，哪有这啦？几支啊尔，慢调就好啦。阿爸，你要紧无啦？甲扫出来啦！啊，是毋是有痰哦？扫袂出来啊？阿爸，你有这有时间哦，等你买摕药啊无？会记食呢。莫像顶摆同款，你样样带伊，我就惊耶。哎呦，啊，着扫一个，哪有安尼严重啦？你的肺无问题呢，安尼阁无严重哦。阿爸，你就是输伤济吼，做起袂化学药剂啊，你的肺部才会损害啊。无这以后吼，摕去互师傅做啦。这哦，就是师傅做的啦。你即摆功课愈来愈重呢，辛苦你家己功课较要紧，我的身体哦，免你烦恼啦。阿爸，你的头门歹去啊啦，啊，阁有你的车无装冷气哦，实在足热的呢。飞弟哦，我袂当吹冷气啦，开我这边哈。即马是有对象无？你哪样样问这啊？阿芳啊，你嘛要3站啊呢？啊，空话讲啊无用，嘛爱找一个查某朋友啊。啊，敢来阿爸介绍？啊，我有真侪病人哦，知影你是医生，我想要介绍伊个查某囝，互我做新妇呢。免啦，阿爸，我已经有对象啦。你莫话我黑白介绍啦，我实在足奇怪呢。好啦，安尼林刚哦，再带转来，互我爸看一下哈。有遮热啊？隔壁阿伯哦，心事遮搞，唔捌我，一直要甲我教，我会约到哦，规身躯汗。谁叫你无爱定定转来？你吼过互伊见2摆，后边哦，迄狗就捌你。我嘛无爱安尼啊，啊，毋过实习医生吼，真正拢无家己的时间呐。我知啦。对啊，阿母。我人讲哦，带一个查某囡仔带互你看好无？哎呦，是女朋友哦，我敢有听唔对？啊，不怪哦，啊你
爸讲要介绍迄医生的查某囝互你，你就讲你不爱相亲，吼！原来哦已经有女朋友啊啦，爱带倒来看卖啊！对啦，因爸爸是做啥的哈？因爸旧年拄往生啦。哦，哪会发生这种代志啦？规日吼，这查某囡仔你介意就好啦，吼。阿婆，你一点就介意的，伊生啊水，阁有气质，大家阁好。阿邦啊，结婚是爱还价，精神足重的哦。你若真正想要结婚哦，态度都要较认真嘞，爱互查某囡仔一个安全的感觉。若无，多一个查某囡仔愿意甲你交往结婚嘞。我知啊。阿母，是少年拍麻将啊？都恁爸的老朋友啦。因拢拍牌哪食薰呢？阿婆拢怎会调？我甲伊讲，伊都拢无爱听。最近毋是有迄全民健保开始啊？恁阿爸诊所敢若因自费，所以病人就愈来愈少。拄好有一个朋友，就讲要借咱兜拍牌，互咱抽档啊。恁爸就想讲，有钱赚总比无较好啦。毋过是钱重要，还是身体较重要啊？无法度啊！你甲恁妹妹拢咧读册，咱兜都欠人钱。阿婆食肉泡。哎呀，等下才互你啦。也是啊，这个拍讲牌哦。父亲忍着病痛，放下尊严，辛苦的支撑这个家，而我却不知道体谅他，真是太不懂事了。爸，厝内底经济，我已经到查到。我还袂留到迄程度，免你操烦啦。你即马只不过是一个实习医生，想要换这个价哦，佫无够资格啦。等你哦，考到医生这条才去讲啦。结婚是爱还价，精神足重的哦。你若真正想要结婚哦，态度都要较认真嘞，爱互查某囡仔一个安全的感觉。若无，多一个查某囡仔愿意甲你交往结婚嘞。你即马功课愈来愈重呢，辛苦啊！你家己功课较要紧，我的身体哦，免你烦恼啦。我今年一定要考到医师执照。别说好哥们不照你，历届国考重点，怎么样？感恩。我也感恩你。我要回家跟我爸开联合诊所了。你爸不是还生你的气，不肯跟你说话？你当初不是说参加慈金社好处多多？虽然我跟我爸还是没什么话聊，不过我们父子俩现在讲话不会像以前一样充满火药味。阿统，太好了。所以一邦，我要搬回高雄了。这些年谢谢你。
阿童，我要谢谢你哦。那我不吵你念书了，加油！李医师，你的信。啊，谢谢。一邦，雅柔，谢谢。不会。雅柔，我告诉你好消息哦。我考上医师执照嘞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！要是你爸知道了，一定会很开心的。这样我爸就可以安心退休，让我来照顾他了。怎么啦？我想去你家拜访你母亲。为什么？其实我早就想这么做了，只是我什么都没有，所以不敢跟你提。雅柔，我对你是认真的。我希望我们可以一起携手走下去。你呢？你怎么想？一起走下去的意思是？加油，好不好？可是，我只是一个老师，我们家很穷，我怕人来我家看到，会吓一跳。雅柔，我们一路走来相知相惜，我很珍惜这份感情。我不会在乎你家是贫穷还是富有，更何况你从大学开始就靠着助学贷款和打工，一直念到研究所，我佩服你都来不及了，怎么还会看不起你呢？对不起，都是我自己自卑心在作祟。一邦，谢谢你。谢谢。那你是答应我求婚喽？对了，一邦，你要记得把这个证书拿去裱框哦。你现在考雅医师执照。
坐啦。来啊，啉一下茶啦。真歹势呢，厝也无啥物通好交代。啊，是你要食土豆，我家己炒的呢，袂歹食哦。无要紧啦，免麻烦啦。哦。一爸。好啊好啊，家己炒的，我照顾好啊。亚龙啊，去捧一盘土豆出来。哦，好。好，你是在看啥？快洗功课睡觉了，快点。听讲你交往几多年啊？我来拢唔知。是的啦，我早就应该拜访啊，不过姚龙无爱我来啊，我这互你看。我看人吼是看人品啦，这种证书，俺看无啦。你应该知影亚龙是安怎无互你来厝的。我知影啦，但是我袂计较啦。我对亚龙是认真的啦，你吼无需要这么啊紧张啦，无这么啊歹斗阵。我听亚龙讲，你嘛是知青的，安尼应该毋是歹囡仔啦吼。对啦，我毋是歹囡仔啦。你有要紧无？不要紧啊，明天哦，应该就会惨惨，人老吼就无好啦。嘛是去看医生啦，安尼较知影原因啊。不要紧，喘者，脚等就好。妈，你是安怎？不要紧，顾镜头啊啦。好，来，食土豆，食土豆。好。我有国考啊，又是牙医执照。真的哦，那足好诶，我就知影我囝上高。你爸爸若是知影哦，一定会足欢喜的。第二个好消息嘞。我要娶新妇啊啦。这个我上介意啦，今日结婚哦，互我抱孙。对阿母，听人讲真正哦，是要穿什么礼服？哦，这礼服哦。亚龙啊，喂，亚龙。一爸，可爱妈在家里面突然昏倒了，她现在在医院，医生说她现在情况很不乐观。亚龙，你先不要慌，你在哪家医院啊？好，我现在马上过去。是安怎啦？亚龙姨妈哩病医，医生讲无法度啊，我先要去挂过啊。你较细个哦。我知啦。安尼啦。不要走，你不要离开我，妈。
么？为什么是我？我爸爸不偷不抢，我们兄弟姐妹也这么乖，为什么？到底是为了什么？亚柔，你不要再想了，这没有答案。难道这是惩罚？这不是惩罚，这是无常。无常，我当然知道这是无常，但是我还是不能接受，这么善良的人，为什么说走就走了？我不甘心，我不甘心。爸，你为什么搁回来拍牌啊？爸，我拜托你好好照顾家己的身体好不？爸，我跟你讲，你有在听无？我的身体情况免你烦恼啦。啊，毋过你顶摆住院31点仔着，那是伊的医生误诊。阿金是甲你讲过，希望你会使动手术。你知影你即摆身体有后摆无？你搁叫你朋友来拍牌，欢迎你牛顶，会让你的戏幕规10年拢无法度清掉呢。你免甲迄惊啦，我家己身体我哪会唔知影？你家己知影，啊你搁安尼做？阿爸，这件代志一定要听我的。这间厝是我咧做主呢，你安尼甲我讲话啊？好，爸，爸，阿母，阿母，医生，爸，你我叫了，你退了啦。哪里啊？阿爸，医生，医生，叫救护车！爸，你再管我了。阿母，我即摆才知影，我大下主食好的时阵，你心内底有偌痛苦。你敢知？你出社会的时阵，我甲你阿爸有偌惊遐。伊当阵啊，伊甲你的手，安尼按，都亲像即马共款啊。阿爸手就温暖的，曾经叫我爱勇敢，阿姆过。我即马就惊的，我惊阿爸甲阿龙伊妈妈同款，永远袂阁醒过来啊！你莫乱讲啦，恁阿爸袂啦。迄摆上惊的就是破病，因等伊破病的时阵。金色身体就变甲足歹的，啊伊破病，阁欠人笑，以后上惊变成你的负担啦。
规工都咧想讲哦，要安怎趁钱。不过哦，伊啥物嘛袂晓做，敢若会晓做过喙齿。你敢毋知？伊的压力有偌大？阿爸，是嘞，我应该考虑到你的感受啦。是嘞啦，阿爸。阿爸，这是倒位啊？病院啦。又搁是病院。你若是家住病院吼，你就较莫生气啦。好啦，阿爸，你莫生气啊啦，是嘞啦。哎呀，阿叔。无啥啊，医生讲无代志啊啦，你免烦恼，等下等出院啊。我本来就无代志啊。哎呀，阿叔有甲我讲过钱的代志啊。家己兄弟哪有要紧啊？我无需要别人甲我斗相共啦，我家己当解决，无问题啦。哎呀，因为你的医生，我才能做医生。我今日你的成就，拢是你予我。啊，你的个性哦，都放较软咧。家己兄弟要甲你斗相共，你家己当作是外人。阿爸，你较早毋是甲我讲过，要对别人好，莫考虑到别人的感受啊。阿姐是咱的亲人，你为虾米无爱接受阿姐帮忙啊？我袂接受，就是因为你是我的小弟，我对你的付出是应该的。我报答你嘛是应该啊，拜托的，你后遐社后，我替你害害咧，啊你通啊好好调养身体，好不？啊？哎呀，多谢。我是多谢哦。阿姐多谢。袂啦，这哦我应该爱做的啦。李医师出院手续办好了。哦，好，我知道了，我马上过去啊。哎呀，安尼哦，小等我载恁回去，啊，你先好好休困哦。啊，阿爸，我有一个物件要互你看哦。等下，我跟你讲哦，你身体才刚好，我伤欢喜哦。有什么好欢喜的？阿爸，你看啊。这就是医生证书哦。袂歹，袂歹。原来医生证书就是写作案的。对啊，跟小学奖状差不多。无共款啦。你看，这有大相片呢。哎呦，这相片翕甲无好看啦，无甲你的缘投仔款翕出来啦。啊，搁这啦，这也要用插头做的啦，袂用的啦。这也用铜金的，安遮大个，遮气派，遮好看，爱换爱换。阿母啊，这有啥物关系啦？等我开的时阵吼，我去换就好啊啦。阿邦啊，你
你就是这么凊彩啦，疑心尽书呢，较认真的好不？阿爸，你才认真顾身体，无以后做阿公哦，要安尼顾孙。你爱我顾孙，嘛要先结婚啊。对啦吼，你有新妇，我才有孙啊。阿爸，你要有家己的家庭啊，这就代表你身上的责任搁较重。这是一世人的代志，以后不管你做什么决定，你一定要想到家己的家庭，知无？阿爸，我知。就在我和亚龙认识10年后，终于携手迈入人生另一个阶段。对我来说，亚龙是最了解我的人。我们在心中都立下心愿，要扶持共修，一辈子走在菩萨道上。两个家庭大做伙哦，会有真侪问题啦。什么问题啊？啊，什么是两个家庭啊？迄是咱家己的后生呢，毋是讲无熟悉。迄是你唔知影，你头一摆做大家呢，咱住院遐会甲阿某惹真侪麻烦。啊，你毋是头一届做人达官，哈，啊无住做伙，哪知影有麻烦无麻烦？阿爸母啊，亚龙伫遮呢，啊你安尼讲，伊就歹势呢。拢是你啦！啊，明明都想要甲后生大，啊，搁死硬的喙皮，足挑工的呢。我哪有想要去大啦？嘿，啊咱住遮几十年啊呢，啊行出去门口底下遮尔宽，厝边头尾搁遮尔细，啊你住遐遮尔悬呢，搁爱坐迄电梯，你敢会惯势？我哪知啊？啊，无住看卖都唔知啊！啊，我甲你讲哦，我这个人哦，较坦白啦，我是要甲后生大。爸妈，我知影啊，恁向搬到都市，恁一定会袂惯势。啊，毋过我是真正足希望，咱会当住做伙，嘛会当互相照顾啊。我毋敢讲家己是一个好媳妇，啊，毋过就亲像妈讲的同款，咱也是爱先住做伙，才会当慢慢了解啊。爸，既然你2礼拜就要来我的病附近找我，到你病附近较方便啦。无你开车拢开啊远，到时你老爷车伊就啉歹去，啊是要安怎啦？即马少年人要甲爸母大，已经真少啊。啊，就算你讲你的自尊心搁较强。啊，毋过咱2个拢老啊呢，即马要有后生来照顾啊！拜托个，莫遮倔强。对啦对啦，有我老我啦，连你哦，拢爬我头壳顶啦。我是凊彩啦，有通大就好啊啦。要测得很清楚，这样以后扣浪做起来才会很精准。还有两边的锥度也要保持一样，这样以后假牙才不会松落掉。这些东西以后都要注意哦。阿伯，你敢有挂号啊？哦，我唔是来看喙齿的啦。哦，你唔是来看喙齿的遐，安尼你是要找啥物人？我找我后生啦。哦，你要找李医师遐？嘿 ，OK。阿爸。阿
的诊所是不是还要收起来？是不是你阿母甲你讲的？我要60岁，阿伯要退休啊！我若是无做，我遐老朋友是要安怎？恁家己组织这么久的时间，上人敢无教你什么叫做友好？上人说过，父母是堂上的活佛，我们不应该要顶嘴，而是要顶礼。一夜过一夜，人生亲像是电影，一幕一幕啊搬。行过路，遇到的风景，有时精彩，有时加惊会惊吓。心的故乡，一乡过一乡，人生悲欢岁月。